女性回事，最怕被叮之后发高烧病倒。除了疟疾之外，蚊子在本地所引发的疾病也包括了骨痛热症。这令人闻风丧胆的传染病是由骨痛热症病毒所引起的。蚊子先叮咬患者后称为病媒蚊，这只病媒蚊再去叮咬其他健康的人，那么健康的人就被感染骨痛热症了。病毒的潜伏期一般介于3到14天之间。骨痛热症共分成4级，轻则出现急性发高烧，甚至有可能非常。